2022花莲太平洋纵谷马拉松将在10月22号登场，并在7月1号下午开放报名。市长魏嘉贤表示，为了要感谢路跑群众的支持，特地推出报名优惠早鸟礼，前3000名报名的人并完成缴费者，就送好看又实用的双肩运动包，而前1000位还加送旅行洗护组。另外，许多旅宿以及名产业者也寄出优惠好康，期盼能够在疫情趋缓后迎来一波消费热潮。太平洋纵谷马拉松迈入第8届，今年将在10月22号登场。花莲市公所举办了报名启动记者会，宣布7月1号下午3点开放报名，还有优惠早鸟礼。那我们第8届的太平洋纵谷马拉松，那在今年也开始启动报名，那也就在今天7月1号，那我们预计在10月22日来做赛事的开跑，那我们也欢迎所有喜欢马拉松的朋友来到花莲参加这场赛事。我相信这已经办了第8届，也是很多朋友成长的回忆，那也希望大家都能够持续来参加，参加的是勇士，完赛的是英雄。那今年我们也是有早鸟礼，就是背包的部分，那前3000名都有早鸟礼，那还有小三每日也提供的一个旅行包的部分，小包装的一个部分，那提供给前1000名。那我们还有很多的一个厂商跳进来赞助我们，那看到我们这赛事很不错，那也积极的来配合我们赛事的一切的活动。那不只是饭店业，那还有一些旅游园区可以免费住园，这都是非常大的一个优惠。那我们真的要呼吁大家要把握机会，那机会难得。市长魏嘉贤表示，太平洋纵谷马拉松曾荣登国内最大路跑网站运动笔记热门赛事第1名，更被日本销售量第1的跑步者杂志扩大报道。今年的主视觉标准色是以蓝色象征浩瀚太平洋，也代表勇敢无惧的力量，而橘色线条则是寓意着纵谷的绵延和速度感，充满了热情、动力，还有勇于挑战的决心。市长表示，无论参加哪一公里数的马拉松，在赛事过程里，希望每位跑者都能够超越自我，圆满完赛，成为自己心目中的英雄。今年赛事包括全马42公里、半马21公里、小马10公里、迷你马5公里，还有视障组，总奖金高达21万元。而今年更有许多企业赞助支持，有丰富精彩的赛道补给品，还有周边商品和奖品赠品。后疫情时代，民众都迫不及待要出门，今年的太平洋纵谷马拉松可以想见报名人数又会爆棚，想参加的民众动作要快。谢瑞慧，欢迎市报道。